好，因为刚刚调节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轮子啊已经偏右侧了，所以我们需要调节左侧的螺丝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在链条已经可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七七。自行车上坡脚蹬踩空，出现咯噔的异响，也许是你的链条有问题啊。本期维修实录就来教你如何解决这个故障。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用，欢迎给我一圈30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爹。有粉丝朋友和我们说啊，他的自行车啊，一上坡一用力的时候就有踩空的感觉，并且还伴随着咕咚咕咚的异响。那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下面有请潘老爹给我们仔细讲解一下。这是它的链条松了，你看，太松了。我们初步判断是这个链条的问题啊，这个链条松动就会出现这个咯噔咯噔的异响啊。对，它吃紧的时候它就咯噔咯噔的响。好，那么我们只能把这个链条加紧一点。那潘老爹，我们该如何把这个链条加紧一点呢？首先我们把这边螺丝把它折松啊，因为它没有鱼尾，把这个薄把或者调节啊，往这边扳紧，把链条调到这个位置啊。首先啊，我们需要把这个轮子啊，把轴这边的螺丝啊给拧松一点，然后往后推一推。因为这辆自行车它是没有鱼尾的啊。对，那链条紧了，我们再来调那边啊。好，这一边的链条已经紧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左侧继续调节螺丝。因为我这个脖已经推过去了啊，把这个后轮再把它推过来啊。好，因为刚刚调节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轮子啊已经偏右侧了，所以我们需要调节左侧的螺丝，让轮子啊继续处于咱们的正中间。正中啊，这样链条就不松了啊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在链条已经可以了，已经是比较紧的状态了。就我们把螺丝收紧啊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继续把左侧的螺丝啊给拧紧。好，行，这个毛病就解决了啊。那有些朋友啊不会一次性就能把这个链条调紧，这时候呢，我们还需要去右侧继续调节一下螺丝。那这个呢，我也让潘老爹给大家演示一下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右侧了。我们这个螺丝再走松着啊，脖再往这边推，往后面推一点啊。还有老规矩啊，我们继续调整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微调了。好，我们刚刚已经调节完左侧的螺丝，下面继续调节右侧的螺丝。对，我来调啊，把螺丝手中，把那个拨排的正中啊调正。好，这样就可以把我们的轮子啊摆在正中间，然后继续把左侧的螺丝啊给拧紧。收紧，这样链条就好了啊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轮子是不是在自行车的正中间啊？是的。那么本期的知识课堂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观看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